大家好，我係 Emily，歡迎你收睇英國生活快報。今日係2月7號星期六，一齊輕鬆咁了解下今日英國發生緊咩事，同埋出門前一定要知嘅天氣資訊。政局震盪，英鎊即刻跌，市場率先投唔信任票。2月全面加價，飲酒都變奢侈，寬帶月費再割你一刀。校園失守，15歲學生襲擊老師，警方急封校。唐寧街死撐，施紀賢拒炒幕僚長，政壇火藥味爆燈。皇室被當面挑戰，英皇公開行程遭示威者高聲叫喊。愛情變陷阱，豪華遺產騙局曝光，多人中伏破產。今日英國大部分地區以多雲間中有雨為主，受低壓系統影響，天氣偏濕偏涼，部分地區會有較大陣風。氣溫方面，日間大約8度至10度啦，夜晚下降到5度至7度。由於風勢明顯，體感溫度會再低1-2度。降雨方面，英格蘭西部、威爾斯同蘇格蘭部分地區會有間歇性嘅雨勢。東南部包括倫敦一帶，雨勢較零散，但雲層偏厚，陽光有限。風速方面呢，今日屬於中等至偏強風，部分沿海同高地地區陣風約10至18公里。外出時記得着防風外套。咁總結今日英國天氣，關鍵字係濕涼有風，出門記得帶雨具，夜晚返屋企記得保暖。政局震盪拖累英鎊，市場率先投不信任票。英鎊突然間轉弱，市場唔係因為數據，而係因為政治。根據阿斯達克財經 AAS Talks 真實報導，外匯市場近日出現明顯波動，英鎊對美元走勢反覆向下，背後原因直指市場對首相施紀賢領導權嘅憂慮急速升溫。報道指出，投資者開始憂慮施紀賢可能面臨被迫辭職嘅政治風險。一旦出現權力真空，市場隨即將焦點放喺副首相雷納 Angela Rayner 身上，並擔心一旦由佢接任，英國財政政策可能明顯向左傾斜。呢種政治不確定性，正係外匯市場最怕嘅嘢。AAS Talks 引述市場分析指，投資者對未來稅制、公共開支同企業環境嘅方向感到不安，結果就係短線資金流出英鎊資產，令匯價出現震盪。有交易員形容今次英鎊下跌唔係經濟基本面出事，而係政治風險日價突然被計入價格。只要領導權爭議一日未平息，英鎊走勢都會持續偏向波動。呢一輪英鎊震盪反映市場對英國政局穩定性嘅信心正在受考驗，貨幣市場已經率先投下不信任票。2月全面加價，飲酒都變奢侈，寬帶月費再割你一刀。英國家庭要有心理準備，2月開始多項日常開支同步上調。由酒精稅到寬帶同手機費一樣樣加落嚟，對本來已經緊張嘅家庭預算再添壓力。今次內容整理自 Manchester Evening News 於2026年2月刊出嘅財經報導。由本週起，英國酒精稅將會隨零售物價指數 RPI 通脹率上調3.66%，以一樽標準烈酒計算，平均價格將會上升大概38便士。雖然單次加幅睇落唔算驚人，但長遠計落，對經常購買酒精產品嘅家庭同餐飲業都會形成累積壓力。除咗酒精，多家主要電信營運商亦都宣布由2月中旬起調整月費。咁以 Sky Mobile 為例咧，部分用戶每月帳單平均加約1.5英鎊。供應商解釋加價同通脹、營運成本同網絡投資有關，但係消費者組織就批評固定開支正不斷被靜靜加重。分析指出，呢一類細項逐樣加嘅費用對家庭影響最大。酒精、寬帶、手機費都屬於高頻支出，每項加幅唔大，但合計起嚟一年可以多出幾十英鎊甚至更多。特別係低收入家庭同需要長時間上網工作或者讀書嘅家庭，影響更明顯。總結，2026年2月，英國迎來一波生活費暗加潮，酒精稅上調，寬帶加價，固定支出再升。
喺通脹未完全回落之前，家庭理財壓力仍然唔容忽視。校園失守，15歲學生襲擊老師，警方急封校。英國又發生一宗令人震驚嘅校園暴力事件，一名15歲少年喺校內涉嫌襲擊老師，並已被警方拘捕。事件令學校短暫封鎖，師生驚魂未定，警方正展開調查。下面為大家逐步拆解。今次報道係根據 Sky News 最新新聞整理，事情發生喺當地時間2026年2月5日下晝約3時20分，警方接報一間學校有教師遭到學生襲擊，警方迅速抵達現場，並將校園封鎖進行安全措施。後來大部分學生已經安全離開。警方表示，涉及事件嘅15歲男童已被捕，被控懷疑嘗試謀殺。目前疑犯仍然被扣留，正接受警方進一步調查。襲擊中嘅老師受傷，但警方強調呢一啲傷勢並非刺傷，即唔係刀刺造成。目前已經接受醫療處理後離開咗醫院，情況穩定。警方高級督察 Chris Neve 表示，我哋確認警方到場係跟進報告所講嘅事件，所有學生都已安全，學校該校區嘅封鎖措施已逐步解除，學校亦都取消咗原定課外活動，確保安全。事件震驚當地社區，同類校園暴力事件亦都喺英國受到高度關注。家長同教育界人士呼籲加強校園安全，防止未成年人持武器。警方表示將就案進一步追查動機同背景。今次事件反映咗校園內安全問題仍然係重大挑戰，警方正詳細調查事件原因，而該名15歲少年被捕，亦令案件更進一步引起社會關注。隨住後續調查揭露更多資料，我哋會繼續為大家更新。唐寧街死撐，施紀賢拒炒幕僚長，政壇火藥味爆燈。英國政壇再爆大波，就喺近日圍繞前貴族大臣 Peter Mandelson 同擬定罪性罪犯 Jeffrey Epstein 關係事件中，施紀賢政府面對史無前例嘅政治風暴。最引人注目嘅係唐寧街宣布繼續信任幕僚長 Morgan McSweeney， 堅拒撤換，即刻為大家拆解。資料主要出自 The Guardian 最新即時新聞報導，事件源於 Mandelson 喺2024年被任命為英國駐美大使，但其與 Epstein 嘅過往關係曝光後，引發強烈爭議。新聞指出 ，Mandelson 當時向施紀賢政府隱瞞咗部分重要細節，令外界要求究責。多名埋位嘅工黨議員同反對黨議員嘈到爆燈，要求施紀賢撤換幕僚長 Morgan McSweeney， 指佢喺整個任命程序中負有重大責任。但唐寧街官方公開回應表示，對 McSweeney 有完全信任 （full confidence）， 唔會喺目前情況下辭退佢，而且強調政府更應集中處理民生、經濟等大事。有議員喺國會中促請公開更多 Mandelson 任命相關審核文件。英國警方介入調查，導致公開時間延後。對施紀賢領導嘅信心危機以及 Maurice McSweeney 係咪繼續留任？咁已成為巨大政治焦點啦。今次事件唔單止喺政治圈激起巨大漣漪，仲令公眾質疑政府內部審核與責任制度。隨住相關文件陸續曝光，整件風波仍未完結，我哋會繼續緊貼後續發展。皇室被當面挑戰，英皇公開行程遭示威者怒候。英國國王查理斯三世 King Charles III 正喺公開活動與民眾互動期間，被示威者高聲質疑及打斷講話，場面一度尷尬緊張。呢個突發事件即刻成為熱議焦點。以下係最新詳情。內容主要根據 Reuters 最新即時報導整理。喺2026年2月5日，查理斯國王同皇后卡米拉喺英格蘭一個村莊進行訪問期間，原本係同民眾親切握手交流嘅例行行程，忽然有人喺人群中大聲高叫，質疑國王同其親人嘅行為與責任，甚至喊住質問警方係咪受到壓力唔調查皇室成員嘅事件。有示威者以查理斯嘅名嗌道：查理斯，查理斯，你有冇施壓？警方要開始調查安德魯。佢指向查理斯嘅弟弟安德魯蒙巴頓溫莎與 Jeffrey Epstein 醜聞相關嘅媒體報道背景。
面對示威者大聲質疑，查理斯保持冷靜，冇任何回應，繼續握手同與其他支持者互動。警察亦有將示威者帶離現場，確保活動安全繼續。呢種示威係近期民眾因皇室成員同美國性犯罪醜聞相關文件曝光而表達不滿嘅延伸，反映埋民間對皇室同司法公平嘅持續關注。部分民眾認為公共人物同皇室成員應該面對更大程度嘅問責，而家事件就喺公共場合被拎出嚟討論。儘管示威者高調質疑，查理斯同皇后嘅訪問仍然按計劃進行，包括參觀當地商戶同與社區代表會面，甚至有民眾喺雨中支持英皇講嘢。今次示威事件凸顯英國社會喺皇室問責議題上嘅敏感度同分歧，尤其係涉及皇室晚近爭議嘅背景之下，查理斯國王面對質疑時嘅沉着反應，亦反映皇室如何處理高壓公眾場面嘅策略。未來呢類事件可能會繼續成為輿論焦點。愛情變陷阱，豪華遺產騙局曝光，多人中伏破產。英國近日一宗震撼嘅戀愛詐騙案再度引發社會關注。一名50歲女子 Gemma Kingsley 利用偽造嘅巨額遺產故事，騙取多名男人金錢，竟然用嚟供養自己嘅奢華生活，包括車款啦、酒店啦、家私同婚禮安排。而家佢已經認罪，正等待判刑。內容基於 The Times 報導整理。報導指出 ，Gemma Kingsley 喺4年時間內編造即將繼承4200萬英鎊遺產嘅故事，引誘受害者相信佢嘅財富將會到手，從而願意支付大量金錢幫佢支付家私、酒店住宿啦，甚至婚禮安排等費用。佢亦都曾經以偽造嘅銀行卡資料同文件進行欺詐行為。法庭文件顯示，其中一名受害者被免超過10萬英鎊，原本計劃為婚禮邀請親友自澳洲飛嚟，結果全部費用都泡湯。而其他受害者亦都被誘使支付訂金買 Land Rover、Porsche 同酒店住宿等開支。警方喺2025年6月喺 Isle of Skye 斯海島將佢拘捕，佢曾經逃避庭審。現時 Kingsley 已在後判階段被扣留，等待於3月25日判刑。Kingsley 已承認以下罪行：6項竊取財物罪，4項以虛假陳述詐騙罪，2項使用虛假文件意圖欺詐罪，1項持有欺詐用物品罪。警方指出，戀愛詐騙唔單止係牽涉金錢，仲令受害者承受情感焦慮同心理創傷。偵緝人員呼籲公眾警惕類似騙局，特別係網戀或者朋友介紹嘅感情關係中，對方如要求支付大量費用，就要提高警覺。呢單案件係一個典型嘅愛情與金錢結合嘅騙局，受害者被精心編織嘅謊言牽引，結果損失慘重，甚至影響到人生重大決策。而欺詐者亦將喺法庭就佢嘅罪行面對應有嘅懲罰。社會上面亦都希望透過呢類真實個案，提高大家對戀愛詐騙嘅警覺。喺英國生活，每日都有好多事發生，邊啲先同你有關？新聞資訊太多，英國生活快報專為我哋香港人而設，每日精選英國重點資訊同天氣，廣東話配音，仲有粵語字幕。由超市優惠、交通、新聞到政策變動，我哋幫你精挑細選。我係 Chloe， 我係 Emily， 每日同你一齊掌握英國大小事。星期1至6，每朝7點準時出片。訂閱英國生活快報，用廣東話開始你嘅英國一日。好，以上就係今日嘅英國生活快報。如果你覺得呢類英國即日新聞、生活資訊對你有用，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開啟通知。我哋每日用最短時間陪你了解英國正在發生嘅事。我係 Emily， 聽日英國生活快報再見。